DC 省2019年工作场所死亡数量达到203宗，与六年前曾创下的历史新高齐平。其中三分之二的死亡获得 BC 工作安全局索赔，花费近13.4亿元，比2018年增加了1.13亿元。BC 职场健康和安全监管机构报告称，2015年死亡比例有所下降，但随着受伤人数逐年增加，这一比例又开始回升。报告也指出，一些在2019年被接受可获赔偿的死亡，事实上是发生在前一年的。截止2020年的3月31号的2019年死亡报告中显示，有26人死于机动车事故，57人死于其他伤害，65人死于失眠，另有55人死于其他疾病。在过去十年中，接触失眠是与工作有关死亡索赔的主要原因。数据还显示，建筑行业是 BC 死亡人数最多的行业。2019年有33人死亡，其中普通建筑行业以30人死亡居首，运输和仓储行业死亡人数为25人，制造业是24人，公共管理为21人，服务业为19人，以及零售和批发贸易的各一人。2019年在资源类行业中，林木业死亡人数最多，为8人，其次是石油、天然气和矿产资源，都是3人，渔业是2人，以及农业1人。此外，2019年因工伤和职业病而失去工作的天数为3239454天，其中三分之一在服务部分，其次是运输和仓储部门以及公共行政部门。2019年有5440宗与工作相关的压力导致的精神障碍，包括欺凌、骚扰和与工作相关的创伤事件引起的精神障碍。在这些索赔中，有2310宗得到批准，此次索赔最多的是服务行业的3064宗，高于2016年的1880宗。此外，加拿大另类政策研究中心此前公布的报告说，由于疫情尚未结束，一些职业在解封后将成为高危工种，从事这些职业的人将面临保住收入还是保护健康的艰难选择。这些职业的高危之处在于必须与人近距离接触，例如牙医、牙科保健员、理疗师、理发师、美容师、教师、健身教练、空姐、幼儿园老师、大厨、服务生等，他们的人数大约在170万人，其中120万人是女性。他们当中的大部分人现在或者是停工或者失业，但是随着各省陆续解封，他们将面临感染病毒的威胁。